后来台湾目前累积的病例数100多例，其中有真侪是为国外回转来的，嘛互外界对回国的民众提高警觉，甚至会伫网络顶针对因的行踪做不实的指控，造成当事人的困扰。像屏东高手就一对为土耳其回国的翁仔某，防甲检举讲无做居家的检疫，但是翁婿来发冤枉，讲回国的当下确实敢若需要做自主健康管理。 结果煞互大家当作是怪物。屏东东港嘛有一间海产档，头家查囝拄去美国转来，都互团讲去喂着病毒，但是事实根本都无。伫网络顶头有民众来批评，屏东高手这间柑仔店头家翁仔某对3月12日对土耳其转来台湾，互看到毋若出外买物件，也去参加社区的活动，为虾米因会当安尼四界拍走？ 实际来到这间柑仔店，铁门已经拖落来，无咧营业。问厝边仔，因讲确实这段期间有看到因出入。因要取消隔离，要安很大病。面对网络指控，头家是讲因真冤枉。对3月19日才宣布讲，对3月初5到14有前往欧洲的人，拢爱伫咧厝内检疫。所以伫咧3月12日回国，一直到3月19宣布进前，因拢只要家己健康管理。像我们如果说人身安全的话，是受到威胁的话，我们是可以告他的。 虽然伫防疫中心宣布了因就唔捌阁出门，但是伫咧进行家己健康管理的时阵，却一直出现伫咧公共场所，互人印象真歹。伫咧网络顶头也阁谣传一件，伫咧东港有一间海产店，有员工确诊，也阁出外去买便当。面对安尼谣言，头家是真无奈。这也是很压抑啊，怎么会这个消息不知道是从哪边发过来的啊？也是莫名其妙啊。警方已经有介入来调查了。 网络来说，你们跑去附近买便当？没有啊，我们没有啊。今麦对国外感染回来人是愈来愈多，不过大家是心惊惊。不过伫咧网络顶头看到的真侪消息，拢爱先查明清楚，才袂造成更加侪的误会。